华人工商大展今年已经迈入了第34届，秉持住凝聚海外亚裔力量，展现华裔的雄厚经贸实力，每年参展人数都在增加。2015年1月17号、18号的华人工商大展将会有5个展览大厅、800几个展位，必定会为主流和侨街带来不同的惊喜。被洛杉矶时报评为南加州主流售展中第五大展览活动，是各族裔文化和商业交流的最大平台，是海外华裔欢庆春节的最重要活动。第34届华人工商大展延续去年中国官方筹办，以文化及商贸相结合精心打造的欢乐春节，中国印象专区将推广众多的知名品牌在北美落地生根，并传达中国文化。今次亦为促进中美餐饮文化交流，背景中国饭店协会举办名厨盛宴国际大菜系列活动。今年为了促进中美餐饮文化的交流，北京中国饭店协会特别举办了一个名为名厨盛宴的一个美食厨艺竞赛。那现场会有很多大师级的厨师现场做一些厨艺的表现。 Chris Xun 又表示，届时第五和第八展厅的第一日星期六活动将延续至半夜，到场的民众还可以获得精美的礼品。今年跟以往不同的是，在礼拜六1月17号当天的展出将延续到午夜12点。凡是现场来参观的民众，我们都会送你一个中国式的 LED 小灯笼，让您提灯夜游，乐趣无穷。另外，我们也邀请到日本非常有名的童玩玩偶哆啦 A 梦现场来跟小朋友做一些拍照演出。另外，由台湾协会推广的台湾制造 MIT 微笑产品，令侨胞们有机会认识到台湾精品的标志。第34届华人工商大展将于2015年1月17号、18号在 Panorama 举行。天下卫视记者陈明贤采访报道。